经历主高我的生命。各位兄弟姊妹，大家平安。感谢主，互咱今仔日伫过偌济时出日头，是安还阁冷冷凉凉，总是咱会去感受到主甲咱同在的喜乐。过偌济是基督徒上大、上重要关键信仰的事。所以我伫遮要招咱甲隔壁来请安讲一句讲主耶稣的告我是代你甲我，咱家请安一下好无？主耶稣的告我是代你甲我。感谢主，愿主的告我带来的改变甲能力，拢伫咱正人中间。咱大声来感谢，再来分享主的话。主爱主上帝，感谢你无限的恩典，伫今仔日全世界各地拢做伙欢喜。主告我的庆祝甲喜乐。主啊，这毋是一个祭旗若听，这是一个全人类生命的转变，也是一个新生命的确信。主，阮伫信仰的顶面，愿安怎通过你的话，通过圣神的开力，时时经历着主告我的开力。这是阮伫你的话中间所要学习的。也伫阮的生命中间，日日拢爱经历的。愿主的平安、快乐、信心甲阮同在。愿圣神亲自感动阮，互阮对你领受一款美好的祝福。感谢基督奉耶稣基督的圣名来求，阿门。兄弟姊妹，伫咱伫庆祝主耶稣告我，大概有3个即个形象、影像，互咱安尼真印象真深。头一个。就是拄则咱读的第一段经节，有一人要去看耶稣，要去蒙面来找耶稣，为着伊的信息来做进一步的处理。但是梦已经空，所以主耶稣已经离开迄个人所做的梦。已经告我，这是迄个画家所表现出来，迄个空的梦，主告我的影像。第二个，伫咱的即个信仰的中间，甲咱的即个纪念的中间，就是百合花。百合花是代表一个伫迄个上界结的土地，伫个石头壁，伫迄个困难的所在，开出水。纯洁白的花，互咱去经历着生命迄个改变，通过一蕊花的迄个印象，迄是全然的改变。第三是咱礼拜煞，咱的兄弟会领到一粒安尼水水的红卵啊，咱即摆家讲彩卵彩色卵。兄弟姊妹，伫遮的印象的中间，到底？你有得到真多耶稣告我的知识，你有真多耶稣基督告我圣经的故事，安尼就结束是毋是？伊就是有个人伫国外济，变做伫西方的教会，因为2000年来已经变成一个安尼快乐的假期。咱有真多兄弟拢甲认捌咱台湾出身的咱盐田教会出身的赵牧师啦赵牧师咧每一年呢，伫即个时阵拢会带一阵德国人来咱台湾旅游，顺便参加总会。谁因会来参加呢？其中一个原因是德国、欧洲的国家已经甲受难者过偌济，并且毋是干咱纪念耶稣受苦，是一个安尼春假，像咱台湾的春假安尼。所以即个。过偌济假期伫即个欧洲、伫美国是一个足大的胜利，因为迄是员工的假期，搁拄春天到春天到。咱兄弟姊妹，主耶稣的告我，伫今仔日咱咧纪念，咱咧庆祝。若较出即个啦，咱听到咱的抒情奏好听的音乐，听到咱圣官伫唱美好的歌声。心内感觉讲这礼拜都安尼真水真好，安尼就结束。
若是安尼，咱就变成一个敢若仪式上的购物节。其实敢若一个咱认知，有啦有这项事啦，啊我都也去参加礼拜，安尼解决啦。毋过，咱伫主耶稣基督的购物，咱即两项事拢同时爱注重。主耶稣基督的购物所带来的改变，也是国语讲震撼的。第一，伊是确实是历史的事实，毋是小说，毋是故事，毋是学生传出来的一段话。到2000年后，即个故事，即个编剧，搁咧继续，大家拢信。那安尼就无简单，是因为对伫原始遮个妇女、遮个固守的兵丁，以及遮个学生，拢亲自咧见证这项事，甚至即个见证毋是死骨咚咚的，念念的好安尼了，毋是用因一生的年日，是用因的生命咧见证这项事。耶稣基督的讲法是互彼得，是互遮个学生，是互保罗用死，来捍卫耶稣基督的讲法。所以你讲，若假使干那一个简单的故事，讲的，我有交代，安尼是毋是解决啊？所以，即个耶稣基督的讲法带来迄个生命的改变，伊是事实，才有改变。所以，伫咱拄则读的圣经马太福音28章1节到10节，有几项咱看到伊的证据。第一，讲有大地动，因天使来，天使讲高开迄个石头，高开即个石头。第二，原来是受派来顾即个梦的卫兵。咱知影迄重要的人事的梦拢有人咧顾，无毋对。咱台湾迄个大溪遐有迄蒋介石的梦拢卫兵伫遐咧顾。咱伫遐咧顾是要表演迄个仪式，互人看啦对。但是伫耶稣当撞落去的梦，就有人顾。迄个顾嘛，毋是讲耶稣是伟人遐卫兵安尼真严肃，伫遐要守卫，表示对伊的尊敬，毋是啦，是卫兵顾伫遐惊人，惊伊学生甲生死偷走。因为耶稣有甲证人甲学生宣告讲，我3日后要过我咧。哎呀，遮个卫兵以及遮个宗教人士，遮个祭司头。伊想讲，耶稣毋知暗中变甚物款把戏死就死啊！若毋过学生半暝甲生死偷光走即声就袂得啦，因为代志会愈惹愈大，就讲前个代志严重，搁后壁个代志较严重啦。卫兵是伫遐咧顾惊人头地生死耍走，但是卫兵家己讲惊甲鼻喘。因为伊已经超过因会当固守，当要固守，也无人入去内底啊。毋过石头自动来过开，天使伫遐光影影，他要安怎？卫兵掠枪掠刀有法度，所以圣经讲因惊甲是像要死共款，死去共款。然后天使对遮个妇女讲一句话，讲伊无伫遮，照你所讲，已经过完。伊无伫遮，这是耶稣讲的话，讲已经过。当妇女什么反应呢？伊讲赶紧离开梦，也惊也大欢喜。惊是即个惊上毋捌看到，即个代志毋捌拄着，真着惊。伊迄影上有大地动，但是即话，伫咱顶遮的。大地动半暝，毋知你有惊着？迄个着惊是迄个经文话顶的，但是天使甲因讲，耶稣讲伊已经过来，所以一面是惊，迄个恐惧也袂煞，毋过大欢喜，因为伊赶紧要去甲耶稣的门徒报即个好消息。最后，事实是啥物？耶稣亲自出现啦。耶稣对这个姊妹出现，讲大家平安。伫咧惊的中间，有主亲自对因讲平安。圣经在咱若慢慢读，会看见讲妇女
一面惊一面欢喜，讲去摸耶稣的骹，为着要什么？可能一面是感觉讲啊，真正看到你啊，是讲的是有影，迄个空的梦是真的，所以听耶稣的心就自动表现出来。一面嘛是可能咧证实讲啊，耶稣是真的假的，是一个影像，还是我咧做梦啊，梦看嘛呢？然后最后耶稣对这个门徒来出现讲唔免惊，啊，咱这个经节啊，咱有一段佫重新来回顾。这个书伫第一节，伫安息日、礼拜日的时阵，马达拉玛利亚甲这个玛利亚去探望，迄个故事发生的。讲有大地震，有天灾，落开即块石头，过来讲这个天灾面貌即个，亲像死人，衫亲像洗很白，讲这个冰顶行到皮皮出，切亲像死人共款。过来天灾，啊，这个负责人讲毋免惊，因为恁人伫遮找，定是一个耶稣，因为耶稣已经告发，伊无伫遮，照伊所讲已经告发，然后。伊讲来看伊倒的所在，表示讲梦是空的，来亲自证实看嘛。第7节，然后伊就交代这个父母讲，恁来赶紧去加利利来报互这个学生知影。所以第8节咧讲起，因就赶紧，迄个时阵也无车，也无马，也无落道，是大家用走的，用行的，大惊也欢喜去甲。学生来报告，耶稣伫遐出现，对因讲平安，然后因就进前揽伊的骹，甲伊拜。耶稣甲因讲，毋免惊，去甲我的兄弟讲，叫伊去加利利，伫遐因会见着我。这是后壁的经文吼，就是这学生佫一遍自即个是耶稣亲自出现伫咧中间。啊，这个历史的事实，咱伫4本福音书拢有个别的描述。这个故事大概甲马太讲的。拢差不多是这样情况。兄姊妹，既然这是一个历史的事实，是门徒，是这后来得到新的生命，得到圣神亲自将这个国外耶稣基督所带来人的改变，这个改变历代的历史中间，或者是圣徒甘愿用因的生命来捍卫主耶稣基督国外这个事实，用见证，用宣扬福音。用去达位来为众人服务，来印证这个国外的事实。啊，所以这个国外毋是干那是一个历史的故事，这个国外一直伫遮的基督徒，伫遮的生命的中间，一直在流传，一直在产生。我有听见罗俊义牧师伊甲侪人咧演讲的是伊。讲一句话，伊讲，就你来信耶稣，但是前提是安怎？你假使你的生命若无苦难，吼，你一生吼拢安尼快快乐乐、平平安安、无烦无恼，安尼食饱字吼，安尼你毋免来信耶稣，因为生命若无苦难的人，就无需要耶稣。啊，这是前提，你我大家的前提，什么人？有家己下巴讲我一生无有即款的苦难，啊，所以耶稣基督是安怎为着世间人来死？耶稣基督就是因为咱遮有生命苦难的人来降生伫地面上，伊就是要来救遮个世间众人拢伫苦的中间，所以苦海毋是假的，是真正世间人拢伫罪的苦海内面。耶稣基督用死来解决咱，互咱脱离即个生命的苦难。因为伫咱的基督徒信仰有一个真重要的关键，即个关键是讲，伫咱活伫即个俗世的世间，基督徒并袂讲，因为你是基督徒，你已经受洗啊，所有的苦难拢过一平，甲我无关系，袂。基督徒所拄着苦难，也无一定比一般的人较少。但是重要的是甚物？是你伫苦难的中间有盼望，你伫苦难的中间知影你的生命袂因为安尼来拄着损伤，啊，这个才是告我上重要的关键。告我对你我
上要紧的所在。所以知真好，毋过你爱确信，信仰是伫你的内面。耶稣基督搁有我的活命的能力，一直伫你内面，亲像一个能源共款，永远袂化去的。安尼才会当伫咱的生命、基督徒的生活中间产生改变。所以信仰就是，互伫主耶稣基督内面的人，咱讲甲主同过活就对，甲主同过活。过啊，咱伫拄则读的《使徒信经》内面有一句话，伊讲罪赦免，肉体过活，永远的活命。安尼结束。咱真侪人读到肉体过活吼，突然间照字义，会有一款感觉讲哇，安尼肉体过活是安怎过活吼？耶稣的过活是毋是肉体的过活？咱是毋是肉体的过活？事实呢，这有一点啊，即个犹太人甲希腊人的迄个观念会改变。肉体的过活是代表迄个生命的过活，这是啥物呢？这是以色列人的观念。因感觉肉体就是灵魂就对啦，灵魂就是肉体。所以当咱伫新约内底这是有希腊文化的影响，因为犹太人因无迄个二元论的感受，但是呢，希腊人因慢慢就知影讲原来咱即个物质的肉体甲灵魂是无共的，所以后来新约咱咧讲肉体的过活，事实是代表灵魂的过活。这是希腊文化所影响来的。当然，即款肉体过活，事实伫咱华人的文化嘛，加减有受影响。我相信兄弟姊妹，伫你拄着亲人死讯的时阵，咱嘛容易受即款的观念所来束缚啦。下晡咱要去到墓园来做追思的礼拜，那假使即个观念你会当改变确立，我相信对你对耶稣基督过活的事会当更较清楚。肉体的过活，若假使用咱字义来讲，肉体的过活，若火化，剩骨灰后摆要怎过活？后摆要怎搁互伊火化？像我即个人安尼，160几公分我的面是安尼，要怎恢复？所以有真侪较早期遐观念未开的时，足侪兄弟讲毋通火化，要怎搁定甲上转来安尼会有即款观念啦所以。许多圣经内底讲的肉体过活，毋是咧讲你原来即个身体，所以咱嘛免担心哇，安尼，若拄着意外，还是讲拄着飞机失事哇，差不多找无人对毋对？三义大地动嘛是安尼台湾人有一种全死的观念，对无？这就是受到肉体的影响，所以台湾人。咱有时拄着遮个意外事故，真侪的迄个家属拢讲拜托遮个工作人员讲，一定爱甲我找捌到，有诶减一支枕头嘛爱找捌到，因为因感觉讲若无食后摆伊就身躯就有残缺哩。这嘛影响着台湾人对即个器官捐赠的一种意愿，因为是讲减一个肝，减一个肺减一个眼角膜减一个心脏即声迄落胃胶状这要安怎？事实即个观念，世界真侪人受影响。但是基督徒，咱的确爱了解，迄个肉体过活是代表迄个灵魂，迄个真的活命。因为圣经甲咱讲，咱人的肉体过来就是要归伫土，归伫大自然啊。即个肉体过活是真正甲上帝去结连，主耶稣基督互咱的过活。迄昨暗咱有2场真精彩的聚会，总是真可惜，时间接袂好势啦迄阵会当协调好势应该是先即个1场第3场的礼拜是廖立明教授来陪灵，讲基督当死当过活。事实呢，差不多伊讲煞差不多8点外啦，若假使协调好势咱有搁1场就是社青团契聚会，就是拄则伫咧联欢的时阵，咱的会长咧讲起用迄个基督教晨曦会的即个孙晓牧师、孙宇尧牧师来带因戒毒村的遮个青年人，遐拢是吸毒，拢是恰灵恰红的，毋过已经生命得到改变。
来做见证。迄若接落去哦，即两项应该事先可能无讲真好诶协调，真无彩。若无共即阵人佫继续听咧，一点真好就对啦吼。毋过咱以后嘛讲有机会会当佫请遮个戒毒圈诶人来吟诗见证。即两个即个聚会真精彩，嘛真有意义啦吼。就是讲，姚立明教授伊个人是读法律的头脑足来的对，所以伊甲耶稣基督死，搁我的事用真清楚的逻辑来甲咱做分析。真侪人听了感觉讲原来主的死，甲搁我就是即个意思。后壁恁即个孙伟尧老师呢，因就是家己用家己亲自来见证讲，若主的搁我生命改变，就看阮就对啊啦，就对阮有改变啦。因为遮个囡仔，遮个少年人，食毒，互海洛因控制，互遮个麻醉药控制，无法度亲像死去共款。所以政府用足侪钱，得掠遮个食毒卖毒个人，即伫家国内底比例上悬的就是遮个人。遮个人拢是头脑好，知识悬，可惜，互即个药控制掉。所以昨昏的两人聚会，我感觉一面是用话咧甲咱做分析，耶稣基督死甲活啊；一面是即阵少年人用因家己亲自的经历来见证耶稣基督伫因生命的改变。当然，耶稣伊有亲自来，伫伊咧传福音的时阵，已经咧甲咱讲新的生命是啥物意思啊？毋是讲伊靠我遮甲讲哦，伫伊家己咧传福音，带人归主，传上帝国福音，就咧讲遮个事。亲像咱真实的故事，路加福音15章24节，浪子回头，转去到伊的老爸家，圣经讲伊是死过活，失搁得到的。即个浪子原来摕老爸的财产去付了，到最后落魄他乡，连遮物件都无。伊后来悔改真多，搁倒转来伊的老爸家，甲老爸讲：我袂堪你搁做你的囝，我宁愿做你的奴才，我也甘愿啊！无我爱伫外面伫遐来受苦。所以讲，这就是国我，这就是失搁得到。这就是国我的生命伫即个浪子的中间。咱嘛看起圣经伫约翰福音的所在记载，尼哥底母伫半暝来找耶稣，即个廖教授嘛讲到即段，耶稣甲伊讲：你爱敬头先。尼哥底母，有咱像咱拄仔讲的俗体的方面，得问无啦。讲俗体是毋是搁当你妈妈的腹肚搁生出来咧？因为伊讲的想法，甲耶稣讲的，甲咱主来讲的，耶稣告我的意思，事实是生命对上帝的顶面全然的改变。然后，咱来看见耶稣面对着一群人，掠一个犯罪有人伫耶稣面头前讲：即个人犯罪，你免怎甲判？是毋是用石头甲钉死？耶稣伫众人的面前，伫涂骹写字，讲：恁什么人无罪的人，恁就会让石头甲钉啊！遮个人大家听讲的像，然后耶稣甲伊讲：你倒转去，毋通阁怨我。这也是耶稣基督对一个告我的概念，伫即个负人人的心上，就是讲，我无要定你的罪啦，是你爱改变，是你爱改变，即个改变比定罪搁较要紧。所以耶稣伫伊传福音的整个迄个脉络内面，拢一直伫讲即个告我的福音。伫伊的生命，包括医治，包括遮个人改变了为主传福音，拢是这项事。我讲昨姚立明教授伊来陪灵，伊讲到即个新，即个诚做新创造的人吼，伫即个所在，伊有特别引用着哥林多后书5章17节，讲安尼，无论什么人，若甲基督结连，就是新创造的人，旧的已经过去，呾拢变成新的。旧的代志拢已经过去，拢变成新的。呾伫即个
16站吼，内面有讲起着，讲咱无搁根据人的标准来办人啊，因为生命若有改变，用人的标准，你讲啊，我生命改变啊，是毋是我的面加少年10岁？啊是讲我的外貌有改变啥物？大概无怎改变，但是有可能你的笑容有出来，你的心袂遐尼急躁啊，因为你的生命改变。但是圣经的讲的意思讲，毋是用人的标准。 咱是用主耶稣基督生命改变的标准来入咱遐。兄弟姊妹，这条灵的教授有讲几项，我感觉真值得伫遮来重述。头一个，伊讲咱的新生命，得着主耶稣基督过我的生命，是一个进行式的。毋是讲啊，咱过偌济来庆祝，啊，我有新生命，转去到厝离开礼拜堂，啊，咱又搁转去原来的我，啊，你就毋是新生命。 所以，这个新生命是表示讲，好像咱这个人吼，爱一粒电池吼，继续充电，毋是讲充了就无代志啊，爱继续啦，继续，因迄能源爱继续伫咧承受。啊，所以耶稣基督过我的开力，爱一直靠信心伫咱中间，时时咧反省，时时咧换新，时时咧改造。啊，这过我的生命是啥物？是一个转向，就是甲过去。 完全无相像。你爱伫你的生命中，一切行为思想、一切行做、一切处事无相共。进前是对倒的因论呢，来转转爬起来、提升的。你的生命无搁再互人忧心烦恼，你的生命互人感觉你是欢喜的，是充满着快乐的。 即个姚教授伊有讲起一两项嘛，真有意思。伊讲你要得到即个新的生命，你着爱日日甲主一个密切的关系。就亲像你的即个能源毋通断啊，所以你若无甲主亲密的交陪，你这过我的几日会搁倒退啊。啊，讲这毋是无理由的，伊用保罗伊家己的反省，讲我是一个大罪人，我所爱。 的事我无去做，即款理念知影咱人的软性，所以毋是讲叫你着爱灵修，叫你爱读经，啊叫你着爱参加礼拜聚会，叫你爱服侍，敢讲即个代志吼，好亲像教会一个咧看人的标准。若假使讲教会需要你安尼做，啊好亲像甲你当作骷髅，啊而且咧甲你舞，毋是啊，是因为你爱得到新生命，你着爱安尼行。你要得到一个生命的转变，你着爱用即个甲主结连。 你才袂离开主的救恩啊！啊，所以有的人用即个来表达出伊甲主的关系，因为伊的生命一直甲主保持关系。第二，是咱咧敲吹，时时咧敲吹讲主啊！若假使你互我得到一个新的生命，原来我的观念、我的想法、我的即个追求是安尼，啊，当你已经呼召我的生命改变，请问主。 你爱伫我的心中有啥物计划？主，你爱我做啥物？啊，我做会合你主你的旨意，啊，而且我的生命会甲他重新。啊，这是咱每一个基督徒爱做。但佫一项是讲，当我所行所做，是毋是照主的教示，还是照人的看法？咱知影有一个真重要的概念，讲跟对耶稣的脚步来行，跟对耶稣基督的脚步来行。 啊，若是讲到遮，耶稣基督的过我，无管你的认知也好，无管你的行为也好，无管你的行做，你的对教会的聚会参与好，遮一切，伊上根源的所在，就是毋是用你家己的意志，毋是你家己的聪明慧力，毋是你家己的决心做你家。你都爱先伫主的内面彻底来归零就对啦。 你爱伫主的内面完全的弃无家己，是用圣心来带你。啊，若无吼，你家己的家庭欠错，你会家己加想东想西，你会家己吼安尼讲无事世事，有时你可能家己吼安尼，人讲家己做你来家己想当然了，对啦。你爱拼空完就讲当圣心，你爱我做啥物？因为人爱亲像耶稣讲，你若无亲像马落土来死，就袂得到新的生命。
同款，咱是要爱咱整个的心思意念，拢用主来代替。所以兄弟姊妹，你有伫耶稣基督过活伊生命中间得到即款的快乐。保罗伊亲自咧告白，伊腓立比书3章70到90讲，毋过以前对我有利的，现在因为基督的缘故，我把伊看作损失。毋然安尼，我真正看一切做损失，因为我看认捌我的基督基督，耶稣基督最上宝贵。为着伊，我放下一切，看万事做本色，是要得到基督。第90讲，完全甲伊结连，无阁有迄款靠家己手段法来得到的义。讲甲伊结连，就无靠家己迄款手段法来得到的义。就是讲，你一个上关键的所在，毋是照你的想法，照你的即个意志力，照你的知识来咧知影主耶稣的过活，还是得到新生命，是你完全摒空得到圣神的感动。你爱谦卑摒空伫主的内面，才能得到。对我咧讲，即个孙伟尧牧师伊解读出的见证，迄个生命改变。伊有咧讲起吼，全台湾逐位拢有戒毒所，啊嘛有政府会用足侪医生伫迄个疗养院咧治疗遮人，但最后竟然要见讲，迄个毋免交钱的，吼，也免用药物的，即个戒毒圈。伊解毒的效果上好，啊，所以政府伊嘛感觉讲，咱真奇怪啊！阮开较侪钱吼，哎，听讲咱高雄嘛有迄款病院吼，迄医生专门咧甲人解毒，啊，一摆吼3万5万咧收呢。啊，伊我是用药物解毒咧，啊，毋过解了后吼，钱开去啊，啊，一个出去，拄着因又搁来啊，啊，所以吼，迄医生煞趁足侪钱，因为吼解袂了。伊讲晨曦会呢，伊的解毒有20%，完全改变，用5档出来5档，完全无搁捌毒。咱嘛知影讲，有的人有伫解毒圈有改变，但是出来，如果伊的可能伊的团体吼，伊所接触到的人，又搁受人束缚着，但是安尼已经是上界悬的，啊，所以因。政府原来是因家己本来是伫苗栗有一个因家己吼去募款起的戒毒圈，后来政府讲吼，啊你咧做较有效吼，开去啊，讲伫屏东遐山区即块土地足大个就对啦，怎交互恁经营就对啦。啊，毋过吼要接受戒毒的吼，就伊本人家己愿意啊，啊政府袂使甲掠去遐，因为爱吟诗祈祷、灵修啊，伫遐改变家己的生命。啊，是用福音来解毒，啊，所以耶稣基督讲我伫即阵食毒的人吼，是真正伫生命全面的改变，迄真正是顶头生，迄真正是活命的改变，是主耶稣讲我的快乐伫因的身上。兄弟姊妹，咱要问，今仔日咱伫遮三甲纪念欢喜主耶稣的过活，主耶稣的过活有带来咱心款的改变。第一。拄则咱有讲起，咱的人生观、咱的价值观有受影响改变，也是即个社会讲安怎，我嘛是甲伊共款啊，我比伊较厉害。安尼主耶稣的过活到底对你是甚物关系？第二，你讲我即个个性，我即个脾气是天生的，吼，本性不改的。但是假使你的个性若是对别人有帮助的，安尼你讲不改是改好啊。但是你的个性啦，常常容易甲人冲突；你的个性甲人斗阵袂合；你的品格常常互人对你嫌。你会想讲，即个个性敢是主要互我？用人的办法，用修炼的拢无效，是你爱伫圣心的内面，主耶稣基督过我的规律来改变你。你的人际关系嘛是共款，是毋是你爱欢喜，互人感觉讲你是一个受接纳的人？也是处处拢甲人安尼冤家凝聚，啊，大家啊扣角，啊，大家拢无欢迎，你的人际关系有受改变。最重要的是，你敬拜甲服侍的态度有改变。我拄则有讲起，毋是教会需要你，啊，所以你无来袂使，是你需要主啊，你需要圣神
帮助你的生命改变啊。有人讲一句话真有意思，伊讲你要做奉献，哇，好像上帝足欠钱的，你若无献吼，上帝明仔载无通食，毋是啦，是因为你有上帝的恩典，你才爱奉献啊。你要得恩典啊，你要得祝福啊，啊无咱讲上帝是世界所有上好嘢，咱讲天顶的爸是上好嘢，因为世间万物所有的富拢是伊啊。最后我要讲一项，即个敬拜服侍的态度，咱今仔是搁偌济，可能还阁有真侪兄弟特别，我希望你会当对你的囝儿时岁讲这样事。搁我的事毋是将礼俗一个活动，搁我是对咱整个生命改变的天大地大的代志。假使咱连欢喜耶稣，搁我连迄个外表的礼拜行动仪式，咱都感觉无要无紧，咱要怎去找着讲主改变伫我的心情呢？毋知咱有感觉着无？每一年的过偌济，也拄好是中部迄个迎妈祖的闹热的日。你有看到电视吼？迎妈祖爱7天8日的。迎妈祖是遐个信徒爱行路，行到鞋啊滑去哦，行到碰趴。啊，咱知影3月小妈祖嘛共款得落雨啦。遮个信徒雨满穿的压雨咧行，妈祖会叫经过，就搁跪伫涂骹，讲互软脚骹互妈祖来甲因祝福。咱讲啊，遮个人拢是戆的，遮个人拢是迷信，但是伊的虔诚你敢对得着？莫讲行路啦吼，莫讲压雨。都敢若较寒咧，较无好势，你着讲啊，我搭厝好啊，毋免去。敢若迄款的态度，咱有使人欠欠。要安怎？咱会讲耶稣的我的生命是伫我的中间。所以，主耶稣基督的我产生你的改变，毋是只敢若你是一个外表的理解，是因为你知影。主改变你，是要伫你的行动、伫你的行为、伫你的行做、你的观念，完全拢改变。所以，咱知影，咱信耶稣，毋是为着要得到亲像遮迎妈祖的人，伊爱妈祖，甲因祝福，互因安尼一生哦荣华富贵。昨昏姚教授嘛讲，信耶稣，耶稣无保证你是荣华富贵，而且荣华富贵吼，迄定心去争取就有啊，伊毋免信耶稣，伊嘛有啊。毋过，荣华富贵到底会带来生命幸福，这了另外一回事。基督徒有可能你物质上无一定比人较富裕，但是你的生命有丰盛，迄才是价值。当你生命丰盛的时阵，遐物质就无搁再是你追求的，因为迄主耶稣已经甲你备办好，所以是先得到伊的国甲义，主就要甲你。叫，遐日即话，搁有偌侪意义是真深刻的，是咱一个新生命的开始。我愿咱遐日即话，无搁再安尼无要无紧，凊凊彩彩，有也好，无也好。啊，足侪理由啊，暗我也无爱来，冷我也无爱来，交通无好势我也无爱来，落雨搁较免去。你拢感觉讲啊，用我为主，耶稣是我需要时才去找你的，剩的拢无我的代志。那安尼，咱的信仰就永远搁留伫原步，可能一日改变，明仔载就搁恢复原状。但是即话，主耶稣会告我，你有经历着伊的新的生命，你若无谦卑伫主的面前讲主啊，我愿意接受你改变，而且是逐日的、持续的，就亲像你的手机啊，定定爱插电同款。愿主告我的规律，甲新的生命，伫咱你我大家拢一直咧做改变，同心来祈祷。亲爱主，阮上帝，阮伊也要伫你面前拍家己点点，是主耶稣基督的告我，是要带来阮新的生命，是肉体告我，是一个专业的改变。主啊，我若无甲主同死，阮就无法度告我。即个死是罪的死，是阮旧的行为的死，是阮观念的死，
是阮所有一切，亲像保罗将万米看作粪扫的死。主啊，即款的死减太真艰苦，就像耶稣顶十字架遐尼痛痛同款。总是若无死就无报啊，若无死就无改变，若要治死罪，阮就会通甲主同伫天国。主啊，阮意来求你帮助阮，互阮无要无紧，凊凊彩彩态度啊随随便便。主啊，那安尼阮就会当得到一个真的生命。主将即款各我的快乐甲平安、生命的转变，拢赏赐互阮。安尼祈祷靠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回应是保罗甲尊贵，咱要请圣道弟。创造万物的主宰，因为圣囝基督的国我，天顶的大门为所有信伊的人开阔，愿所有自集伫遮幸好救主国我的人，拢得到圣神的换新，互咱对罪中间得到透放，因为耶稣基督来得到永远的活命。阿门。